我真的是有一个问题，是我一直在咳嗽，咳嗽的很厉害，吹到风就咳。然后呢，我晚上我睡觉的时候，我不能躺住的，我一躺住呢就一直在那边咳，然后咳，然后又吐很多痰啊，一直在咳，然后我就感觉到说，可能不知道是什么问题啊，肺有问题啊，这什么，所以我就拿了这个水啊，就开始就是回家的时候我就去喝，对，因为我也是有做一点保健的东西，我就感觉到肺有问题了，就是不知道什么问题啊，然后就去吃东西，然后吃的东西就会咳嗽，咳2声的时候吐血，然后我就回家，回家了我也是没有去管它的，我就在那边又咳又吐哎，但是现在有一个感觉是好像吐得很爽，那个咳哦没有这么辛苦了哎。所以我就可能是要把肮脏吐出来是什么，然后我就不要管它了。隔天就吐到很累了，隔天我就睡醒了，咳嗽我好了80%。我是感觉这个水帮到我，就是因为那时候真的咳到很辛苦，真的没有办法睡。我可以坐在客厅一直咳到早上去的，然后我不能躺的，然后咳到一直坐住嘛，2、3天都坐在客厅这样子睡觉了，整个脚都水肿了。你按下去哦，它不会跳上来。然后就是过了这个喝了以后，真的感觉好很多。就是所以这个水哦，真的要拿回去了，真的要拿回去了。